祷告哈。我们请我们的5楼还有4楼的同工预备心哈，还有我们的长老代祷团队，慢慢等一下我们在唱诗歌当中到前面来，我们一起为他们做医治祝福的祷告。因为上帝看重我们的内心，我们一个祷告同心，神要动工医治，好不好哈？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呢，在整个礼拜的流程，我们第2堂虽然长辈比较少，但是我们也会做一个敬老的动作哈。在现场有70岁以上，在名单里面有，或是客人如果你有没有别上那个红花的，也可以再补一下了哈。要不然我们请你站起来再给你祝福哈。好我们在分享主话以前，我们先来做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感谢你，我们今天是松年主日，是敬老会，我们特别看到我们这一群可爱的长辈，我们的松年团契，他们唱了一个感动的诗歌，让我们一起来信仰的学习。是的，我们向一些负面的、软弱的、跌倒的挥挥手再见，但是我们要跟神的恩典，我们要跟喜乐来握手。是啊，我们人生在世很多的事情，当我们的心境转变的时候，当我们跟神的恩典一起连接的时候，我们就知道一切的困难、一切的挑战、一切失败就要离开，因为我们有主可以依靠。我们透过圣经的话语一起来勉励，求你带领我们下来时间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弟兄姐妹，因为有松年跟我们在一起牧师讲的这个信息也跟松年有关但是我们在座年轻比较多啦，但是我们一起来关心我们的松年我们今天的主题叫做信心智慧乐松年。那刚刚我们读了2段经文不长，但是里面的内容是很丰富的主要是诗篇71篇，它是署名说一个年长者的祷告，年长者的祷告。那我们只截取了17跟18节，这位诗人向上帝祷告的内容。等一下我们信息分享也会再补充，那牧师就不在这边先做这个解释了那第2段经文就是保罗，他告诉我们一个属灵的秘诀，怎么样日日更新，生命更新好，那我们看到说诗篇71篇，它是署名叫做年长者的祷告诗。那到底祷告什么？我鼓励我们在座的兄姐呢，那有空回去的话，可以把整篇诗篇71篇，一共24节，简短的读1-2遍，你会领受到一位年长者他跟神的祷告那一种很深刻的一个生命成熟，跟神一个信仰的结合那个美好。也许我们的人生有时候会碰到像这样的长辈，那他的祷告也成为我们生命的力量那我们做一个简单的说明这个诗篇它整篇有这2-3个重点。第一个是，他是一个寻求上帝公义的一个长辈，他其实是在他写诗的心境是一种遇到人生挑战的时刻，不是说好像我已经退休了，我的人生充满了圆满了，我可以好像含饴弄孙可以游山玩水快乐。不是，他是碰到生命的绝境，他是生活遇到压迫，所以他在审视自己的信仰，怎么样面对这样的挑战？到底神是存在吗？神会照顾我吗？这是他信仰的挣扎，但是是一个正面的对神的一个信心跟应许所以他前面是先讲到说，他来到耶和华面前申诉，求上帝的公义来保护就是他的第2个重点。第3个重点是什么呢？他还跟神说，你要主持公义因为我现在人老了没有什么能力了，但是呢，我有权利要求合理的、有尊严的生活，而不是说被人家看作没有。我们台语说没路用，我们听到一句话的老灰现在比较少讲了讲了老灰好像觉得一老什么事都一无是处，不是。他是一个对自己
有信心，也对神有信心的一个长辈哈。好，那我们做空今天读的这经文71篇的17到18节的重点标题经文哈，它有三个很值得我们学习的部分。第一个，他跟神诉求说，我对神的信仰是一生的坚持，我是一生的坚持，而不是说我们常常讲一句话说临时抱佛脚，遇到困难了才要找神，平常呢顺利的时候都忘记了，连做礼拜也觉得可有可无，以我自己的感觉需求为重点。他是这样跟神祷告说，从年幼时就蒙上帝的教导，表示他的信仰是源远流长的，他是一贯的、整体的，不是随随便便的。而且他还跟神告白说，到老年的时候仍然传扬上帝奇妙作为，表示他一生的经历，不论是顺境、逆境，或是遇到挑战，或是非常的风光的时候，他都一直记得上帝的教导，而且他一直在宣扬神奇妙的作为。我想你会鼓励，或是你会分享说某某人他很棒，很有信用，很好，你会一直对他有信任，你才会讲这样的赞美的话嘛，传扬的话。如果他这个人这个互动不好，或是平常也没有什么往来，你大概不会赞美他嘛。但是他对神一直持续的这一种坚定的信仰，而且是从年幼到现在，表示他的信仰是经过传承的，是经过我们说经过这个精心的就遇到火炼他都不会退缩的。尤其他在写诗的这一段时间遇到的困境，更显示他信仰的重要。好，第二个重点是，他因为遇到困境嘛，遇到艰难嘛，所以他就跟神祷告，求神保守。他说：“现在我年老发白，上帝啊，求你不要丢弃我，求你不要丢弃我。”丢弃表示说，我遇到困难，我不能丢弃神，但是神你也不要丢弃我。有人遇到困境，就会怪东怪西，要么就怪环境，要么就怪我遇人不淑，要么就觉得别人对我不好，或是甚至连神也怪罪下去了，好像觉得我的一切不顺利都是别人的错，我什么都没错。常常这样子，我们也不能说他的情绪不对啦，但是通常这样的人一直会活在痛苦当中，因为他根本没有改善的机会。因为外在的环境你不改变他，他就改变你所以这位诗人他的信仰非常的清楚，他知道现在遇到困境，但是求神不要丢弃我。因为求神不要丢弃我，其实某一个角度是自己丢弃自己你放弃自己，那你就没有机会追求，没有办法寻求了。但是求神不要丢弃我，要先你自己说，我也不能放弃我自己很多人遇到困难的时候，除了怪罪环境、怪罪别人之外，连自己也怪罪下去，那等于都没有改变的机会了。那我们看到这个社会呢，很多人他所以会从低谷爬上来，是因为他觉得永远坚持的那一个盼望，坚持那个信心。我们都知道，台湾现在这个社会职场上充满了挑战，充满了所谓的一个变化。原来我的强项变成现在这个社会不需要了，你会遇到很多低谷那我们怎么样像这个诗人，他一直坚定对神的信心，求神不要丢弃我，但是我先不要丢弃我自己，这是第二个重点。第三个重点是什么呢？他来存着盼望，而且他还有一个愿望跟信心，说要传扬上帝的作为。一般人在顺境的时候，哇，赞美的话讲一大堆，哇，上帝多祝福我，让我有生活多顺利啦，我工作多顺利，我考取什么样的职位啦，都是一种自我的一种满意。但是当困难的时候，会连神都怪罪下去。但是这位诗人在
困境当中，他怎么说呢？他说：“我向后代宣扬你的权力和大能时，求你与我同在。”他虽然不是在顺境当中，但是他仍然坚持说：“我要将这样的信仰，要这样的信心，对神的信靠，要把它传扬，因为他经历过神的大能，经过神的权柄，我要把这个传扬给后代。”我觉得这里有一句话很重要，我们做长辈的都很关心自己儿女的信仰，对不对？或是你的子弟，或是你的后辈。但是我们常常习惯性的会用一种权威或是权柄，好像你是儿子，你就要听我的话；你是女儿啊，我就要训你这样子。但其实效果不一定好。你注意看诗人怎么讲，他说：“我对我的后代传扬你的大能跟作为的时候，求你与我同在。”这个是一个关键点，一个重要的扭转点。换句话说，我们不要一直觉得一时兴起啊，就责怪孩子不来做礼拜，责怪孩子不读圣经，责怪神都不祷告。这个有时候是我们出于常情啦，就像我们跟孩子训话一样。但是记得，信仰的事情不是用训话来的。我们要跟神祷告，神啊，求你跟我同在。当我讲的这些话变成神的语言、上帝的话语，让他听下去，而且心开了啊，这个是很奇妙哦。很多人哦，我们知道，我们现在推动幸福小组，对不对哈？哇，他很用心，我看到每一组哦，哇，这卯足全力啦，哇，每一组都好几十个人。我还看到我们那个我们教会的小组哈，特别是我们的我们的果真幸福啊。上个礼拜来了40-50个，就非一个教会的人数了，哇，那好热闹，对。但是我们常会看到说，反正邀你最亲近的人，他不一定要来，因为跟他太熟了，所以你跟他讲属灵的话语，讲信仰的事情，他会觉得好像一种自动关闭他的门了。所以反正一个原则，这个诗人很清楚，他知道要跟后代传扬神的大能跟权力的时候，是圣灵的同在。当你因为圣灵同在，你讲的话就产生效果。所以这一个年长者他怎么样经历这样子呢？他后段其实我们今天只用了17跟18节。我们如果看到后面，他会遇到什么困难？他怎么跟神祈求呢？我们看到这个诗篇它的后半段的经文19到24节，他诗人更进一步表达他对上帝的信靠，以及身体恢复元气、生命更为壮大的一种祷告。所以在不顺利、不是顺境当中，他竟然对神的依靠是仍然的坚定。那这是我们特别值得学习。何况他是一个老人，已经可能失去权力了，或是没有他足够的体能体力了，但是他对神仍然动摇的信靠。他怎么说？我们看经文19节，我们刚刚读到18节嘛，对不对？他说：“上帝啊，你的公义高达云霄，你成就了大事，没有人比得上你。”他是对神的认识了。20节，他遇到自己的困境，他说：“你使我经历许多灾难痛苦，是你使我。”他表示他遇到的困难，神是知道的，神是理解的，甚至神是容许的。但是他怎么回应神？他说：“但你要恢复我的元气，你使我不至于进坟墓。”那是一个何等大的信靠！因为他是在逆境困难，甚至可能生命随时消逝的境界，他还是这样的祷告。是21节，他说：“你要使我比以前更为壮大，你要再次安慰我。”表示他自己仍然充满了信心跟前进的勇气，而不是说老啦、无效啦、无路用啦、温故衰啦这样子。他没有这样子，他还是这样的壮大。他说：“我的上帝啊，我要弹琴颂赞你的信实，以色列至圣者，我要弹琴颂赞你。”我们知道赞美是要出于内心那种乐意、那种渴慕嘛，那种赞美。所以弹琴、歌颂、赞美是你心境的一个表达。心中哀伤，或是心中没有信心，唱不出好的歌来。我觉得刚刚很感动，因为
我们的松联团契，对不对？他平常参加第一堂的也是有敬拜赞美，但是第一个是用台语的，第二个他们参加的比较属于传统式的诗歌，但是我看到刚刚在跟我们敬拜团唱这些很轻快或是很热闹的敬拜赞美诗歌，他们也是这样拍手，觉得很感动，因为那个图画是非常美好的，那种是出于内心一种敬拜赞美，才会让神感动，让神悦纳。好，他最后跟神祷告说：“我赞扬你的时候要欢呼高唱，我要高唱，因为你拯救了我。”表示他不被现实所遇到的困境所束缚了，他仍然觉得神要拯救他，而且他要高唱，他要高唱。哇，这是我们最大的一个难题，对不对？我们如果人生很顺利、很亨通的时候，哇，赞美100次我也乐意啊。但是你是在困境当中，你是在被压迫当中，甚至连生命都快没了，还能够赞美。所以很多基督徒会鼓励说，特别我们遇到困境的时候，特别甚至在病痛的时候，你不是唉声叹气，而是神啊，我要赞美你，我要高声赞美你。当太阳升起的时候，我就是神拯救的。那种心境的改变，其实有些人因为这样，这病就得医治了。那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属灵的态度哈，而且他有这样的信心说：我要整天诉说你的公义，因为想陷害我的人以失败蒙羞。他仍然确信神的公义会掌权，他因为赞美对神的信心，他遇到的困境要被排除，甚至害他的人也要失败。那这个是一个非常很有值得我们思考，特别是一个老年人的祷告，竟然还充满了这样的自信，或是对神的依靠。弟兄姐妹，虽然我们在座的很多都还不达到壮年或是老年的境界，但是我们可以从这个诗篇里面得到一个属灵的秘诀了。不一定是老年人的祷告，我们年轻人也会碰到。所以我们看到这个秘诀呢，他所以会对神才产生这样的信心，因为他知道他不是靠肉体。我们可以从今天的第2段经文得到一个印证，就是保罗他在格林多后书4章16节的时候，他跟我们讲了一句非常重要的关键的话语。他说：“因此我们从不灰心，虽然我们外在的躯体渐渐衰败，我们内在的生命却日日更新。”这是一个我们人遇到一个自然的情境之下，仍然保持生命旺盛的重要的理由。弟兄姐妹，特别在座的年轻人，你刚才大概没办法体会，人到一个年纪他的身体是一种不可逆的退化，或是年老，或是气力衰退。这个是在什么现代医学再怎么好，还是会只是比较慢一点，还是会发生。牧师也印象很深刻年轻的时候，因为体力不错又有在运动，觉得对自己很有自信。但是那个时候我还在我们富强牧会，那个时候的牧师馆在就是独立的一栋跟礼拜堂是分开的就在那边有一次我发现说，奇怪了，我晚上在看电视新闻看到最后竟然打瞌睡了。我对自己感到很惊讶，我说：“我都还没到睡觉时间，我怎么会打瞌睡？”从那个时候我就开始发觉说，不是一次，而是慢慢增加很多次，就知道说，好像我已经进到另外一个阶段。那个时候很喜欢运动，打球那个时候体力好的时候，还很喜欢打羽毛球。羽毛球你知道那个场地要跑来跑去，哇，好厉害！觉得自己还年轻，但是没想到有一次回家的时候，整个膝盖痛得不得了。我说奇怪，我是不是运动伤害，还是没有保护好？但是没有我没有特别去外丢没有怎么样。一次这样，2次也这样，哇，糟糕！知道说我必须放弃打羽毛球，因为膝盖不听我的话了。因为一打回来就是酸痛好几天，那你再去打，你不休息又重复，那还得了？那只好放弃这个运动。那我的意思是说，我大概是在40岁开始有这种感觉。那人的肉体
好，你可以好的生活规律、好的营养或是好的健康维护，你可以一直保持还不错。但是我们简单的讲，就是说，保罗他很清楚讲，我们外在的躯体会渐渐衰败，我们是无法拒绝迎接老年的时刻。所以，我们听到哲学家讲一句话说：人哈，他用哲学话语说，人是一种迈向死亡的动物，听起来很消极，对不对？就是我多一岁生日，就是迈向死亡近一点嘛，对不对？他讲这样也没错啦。但是，天天这么消极，那还用活在世上吗？我们看保罗讲的这句话，我肉体真的是这样子，我会很用心保养，没错。但是他总是不像20、30岁年轻小伙子精力充沛，但是他知道说，我可以改变的。可以转变的是我内在的生命是日日更新的，请记得这个事情不是在跟老年人讲。我们在座的年轻人，我们常常会看到一些社会的评论说，这个年轻人哦，我们特别现代，中国也是这样子，很多年轻人不想去工作，他觉得工作再怎么拼也拼不过那些长辈干脆在家，那种对人生没有盼望，或是说我要蜗居在家里面当宅男，不是说他这样思考不对，而是说，那这样的话，你不只是肉体在退化，连内心都没有更新，那才是最大的灾难呢。所以保罗这样子勉励我们是说，对了，我们找了一个秘诀，我们不会被这个社会现实面感到觉得这个是年轻人的天下，那我什么都不对了，不是这样？因为当你内心更新的时候，你就不比年纪小的人差，因为你生命是新的，你的生命是充满了能力的。那我们要一起透过老人的一种反应来看到我们这个社会面，我们也一起来关心我们的长辈老年人哈。那我们期待我们家里的长辈，我们的教会的长辈，或者是我们社群的医院的长辈，他们是有一个信心、智慧、喜乐丰年的年代。我们有看到那个美国有一个退休协会、退休人士协会，他们组成一个协会，他们就有一个标语他讲一句话说：我们要服侍，而不是要被服侍。他们就是一个目标，说我们虽然退休了，我们是坐在那边赢要人家来宽抬我，没有。他说我们要自己来。我们要服侍别人而不是被人服侍，表示他们对自己退休的人生是充满了一个正面的规划的，而不是就老了就没用的哈。我们看到《论语》的述而篇有一句话，他说：“其为人也，发愤忘食，乐而忘忧，不知老之将至，云何？”这句话我们给我们一个很大的提醒了哈。我们做人，因为你发愤，你会有一个重点，有一个追求，忘食，连吃饭都忘记了，而且乐而忘忧，因为你充满了正面、积极、喜乐，忧愁就赶走了。而且更重要的是，你不知道人老之将至。所以这一段话，其实我们现在的社会发展是什么样呢？有人说了一句话很重要，他说：“你什么时候变老的？什么时候变老？不是因为你的年纪，而是你停止学习。你停止学习，停止追求，那你就是老了。你可能是30岁停止学习，你就已经老化了所以不是用外在的年龄跟身体，而是因为你的目标、你的信心你的追求哈。那我最近看了1、2个报道很有趣，他说持续学习就永葆年轻。有一个我们台湾的一个名人，也算是长辈，他讲一句话，他说：“我要永远当一个好奇老人，因为一直学习就不怕老。”好像虽然在座的还很年轻，但是你抱持这种信念的话，你会忘记你几岁，你只知道说我还有什么新的东西还没学这样子。我看到一个介绍说，在中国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学者美学家，而且是文艺理论家。也许教联长的比较会注意看他的书，因为他比较属于理论的大师，而且他翻译的文笔很好。他到年老的时候才学俄文学到一个程度他就想要翻一翻
从俄文翻过来的书，他就觉得说，哎，这个连别人翻的觉得总是觉得不满意，他就干脆把它重新把它修订。其中有一本很出名的马克思的哲学手稿，很多评论家说到今天觉得翻译的最到位的就是这位老的时候才学俄文的朱光潜先生，真的是让人家觉得，哎，他就是不觉得自己老这也是朱光潜年轻的时候跟老年的时候的照片因为我说的就是这一位，我们知道在牧师这一辈的人曾经读过这位简静慧女士，他们在年轻时代就推动一个基金会，当时在推广那个读书还出了一本杂志叫做《书评书目》，如果听得懂的人，就是跟牧师的年纪一样了。好那个时候那个时候我们台湾很少有书评的那个杂志，他竟然那个时代，因为他是国际牌的媳妇，他有钱又有闲就对，但是他不以自己的享乐为目标，他就是贡献社会所以他现在已经80岁了吧，就是他还推动读书会，跟他的一群好友就推动一个叫不怕老的行动。他们年纪大了还是不怕老充满了一个学习的热忱。他们用什么4种他们的追求努力？他说要养心、养生、养生践行。这位简静慧女士呢，她虽然年纪大了，但是还是穿着啦各方面都非常的很优雅，就对，她就不显得自己老，而且她还被文化部颁奖鼓励就是这一位就是简静慧女士她对许多社会公益做得很多了那弟兄姐妹，我们其实要面对现代社会的现况，其实我们可以从一些报道，牧师这个简要的跟分享说，我们现在台湾的社会是怎么样？台湾已经是真的是一个老壮世代的台湾了。我们在2年后，2025年，我们就正式迈向世界的一个标准就是我们已经是超高年龄的社会，而且更严重的是，老人越老，出生越少。我们不是最近在总统选举，大家都在讲说，少子化是危机吗？对不对？国安危机吗？那我们是面对双重的考验呢。老年人突然间增加了很多，因为台湾竟然在9年当中就从高龄社会变成超高龄。那原因是在哪里？原因是在牧师这一代，我们这个叫做这个婴儿潮，战后婴儿潮，我们这一代呢，父母亲呢还没有绝育的观念，所以家里有5、6个、7、8个，生个10个也还很正常了所以家里那个孩子一大堆很热闹这个大姐要背小妹，要照顾小妹，因为爸爸妈妈没空照顾你你要自己生存就我们是这样来的。好了，台湾其实就这一代也经历到整个经济的改变，我们说经济奇迹也好产业奇迹也好，那这一群人呢到2025年，表示是说在1960年左右出生的就已经65岁了。6年是什么年纪呢？就民国49年出生的所以到这个年纪老年增到最高了。那慢慢后来牧师记得小时候，我们就听到卫生局在推广说2个恰恰好，2个恰恰好，1个不算少。那个时候我们的政府就知道说还要计划生育。那这个也是当时台湾一个现象，但是没想到大家真的很认真执行，执行到最后现在年轻一辈，而且社会产业变化现在鼓励生大家也不愿意啦所以你看每一个总统候选人都说我要怎么样，我们要鼓励人家生育再多钱大家还是会考虑到很多啦，不是像以前好了，那我们是说现代目前遇到的困境，政府有什么样的分析跟努力呢？我们台湾只花7年就迈向高龄社会，
是全球老化速度最快的国家，而且面对少子化跟高龄化夹击哦，中高龄人口劳动参与率低。记得牧师这个年代的台湾人呢，他们觉得提早退休是最幸福的，而且觉得我是不是有能力才能提早退休，对不对？所以有的人呢，哇，可能要到那个山区啦，买一块地啦，盖，甚至到台东盖一个民宿，都是我们觉得很梦幻的事，对不对？哈，很好的事。但是以前是这样的梦幻，但是现在已经不是梦幻，因为我们的劳动人口在逐年降低，就是没有人工作，那你总不能老是请外国的劳工啊。有一些产业是我们自己的人才有做得来，所以牧师这个年代的人，很多人，特别是公务人员或是警察啦，哈，我碰到有警察，有的当老师的，50几岁就没事干了啊，天天去旅游，旅游到厌倦了，因为不知道去哪里玩了。今天回来，下一次要去哪里？也找不到好玩的地方。那以前是觉得好事，但是没想到，我们现在整个台湾的寿命平均余命哈，女生85岁以上，男生至少都80岁以上。如果说我们65岁退休，你还有10-20年。除非有特别状况，有人是到80-90岁，那10-20年的事情你要怎么安排？那就是变成台湾面对这个老化遇到的挑战，少子化、老化又工作人口不够了。好，所以有分析说台湾的中高年龄的参与率很低，65岁不到10%。换句话说，像牧师这个年纪还在工作的人100个人才10个，咱牧师是10个之一啦。牧师是10个之一啊，其他人不知道做什么因为政府就强迫你劳工要退休嘛，啊，除非你存够你的生活的经费，那就牧师判他的一些新闻很有趣啊，就说有些人都觉得准备了一大笔的退休金，要快快乐乐的自己养生照顾自己，后来又想说我要住进去那个安养中心，可以有别人帮我照顾。那是很美好，或是说他的目标，但是最后怎么样？哇，活得太老，钱花光了，因为太老，本来预备的钱预算到几岁，现在都超过了所以我们台湾的劳动参与率真的很低，可能这个产业界对老年人工作还是有一点观念改不过来，对不对所以远低于日本、韩国跟新加坡。所以有一个简单的资讯我们就跳过，它就是说，我们到2030年的时候，我们会出现40万的工作缺口那台湾劳动市场2030年就会碰到说，我们的长辈才是人才库，因为缺工成为台湾人才的一个新矿产，就是我们要去找长辈老年出来工作，他可能不只是为了经济需求，他觉得我这样才有人生的意义嘛，我去服务别人，我去工作还可以赚一点薪水，那这个是变成台湾一个新的很特别的一个思考了，以前没有想到，现在变成想到了。这个资料也一样，到2030年，我们是中老年人的劳动人口比年轻人还多那就是很有趣。所以45岁以上中高年级生以后就变成台湾未来核心劳动力。牧师真的看到了，就是之前还没疫情的时候，有去到日本旅游，说搭游览车经过他们的高速公路，它不像我们台湾老早就有 e-tag 没有，他们还是要过关呢，过那个缴费关口，竟然都是白头发在收钱，就反正他站在那边，体力够的话我在关注你有没有缴费这样子，所以真的是已经到我们这个年代已经颠覆新世代工作的思维。以前是我提前退休，人家羡慕我；离开职场，人人羡慕。但今天不是，因为平均余命长了，开始不想终日无所事事，因为你不知道干嘛开始慢慢有些人去工作，我就在家里面干嘛要玩要有劳动要去运动，也没有那么多，不用那么多时间吧所以重点是退休金不够花所以
有人才开始在鼓励说，中老年人去工作是怎么样呢？维持身心的健康，保持活动力，活化大脑，而且会提升自己的信心，觉得自己有存在的价值。弟兄姐妹，我们其实回到教会，我们觉得教会松联也会成为事工的自由。刚刚我们的松联团契在献诗哦，你哪一个诗班的人数比他多？没有吧？我们教会你知道吗？我们教会在周报里面写的敬老的名单呐、还有2个漏掉，一共135个。那90岁以上我们已经有4个，那还算少哎。因为之前还有那个嘎湾这啊，他有100岁，我们觉得我们教会有一个100岁人瑞。那牧师之前几年前在高雄的盐城教会牧会，它是一间老教会，今年已经100年了哈。他们前几天牧师看他们的周报什么写，他说他们一共敬老名单70岁以上的敬老名单几个呢？264个，260就一个比这教会还多啊，对不对？一般教会100-200个人就很多了。他资料有写说90岁以上的有38位，90岁以上就是比我们平均余命还多的。所以很多基督徒的老年人因为他有好的信仰，有好的心态，他包括做信仰，所以高寿的很多，就是寿星很多啊。他们也有两位是100岁的人瑞，其中有一位长辈，我跟他认识，他已经106岁了哈。我们教会有5位90岁也不错哈。弟兄姐妹，我们说这些事情是为了让大家了解我们现在这个世代，我们怎么样？家中一定有长辈嘛，你怎么让他心态慢慢会改变？觉得去工作不是老人搁咧拖老命，不是工作是让你有成就感，而且会有动力，不会觉得无所事事老是嗨餐不然很多老人就是买什么养生食品今天听这个广播买这个，明天买这个，哇，一大堆钱都花到那些没有用的，不一定有用，因为不是医生推荐的，是广告来的哈。好，那我们教会年长会有增加，所以他们变成一个服事的主力，而且我们也发现说，教会。我们富强教会觉得一个缺口是老年人在社区，我们怎么样去关怀他？有的教会在乡下一点，他们都设立老人关怀据点，或是一个老人活动，不是基督徒是这些社区的人可以来。但我们教会附近的环境也不一定一样，也不一定说这非做不可。但是我们知道很多教会已经做老人事工做了很多，而且我们也发现说老年人更需要福音。我们教会的松联团契，或是我们的松联社区小组，很多人是退休后来教会才信主的。以前我们会一直觉得说，他们以前有这个民间宗教的背景、佛教背景，你要请他来信主，那多困难呐！他连插进教会都有排斥，但现在不是了。牧师在高雄也是一样，看到很多长辈来参加松联聚会，哇，觉得整个心情都开了，来受洗了很多所以他们更需要福音。那最后，我们觉得教会的长辈，或是你家中的长辈，他们希望有一个属灵的目标。第一个就是像圣经诗篇92篇14节所说的：“年老之时仍然结出果实，枝叶茂盛，常绿不衰。”是一种跟树常青树的一种对比。我们老年人不是因为肉体衰败，那什么都不对，而是我们继续在成长，继续在结果。第二个是像约伯记12章12节所说的：“年老的有智慧，寿高的有知识。”智慧跟知识不是年老就停止学习了。我看到特别长辈，他3C 用品用得很纯熟常跟他国外的孙子啦、孩子啦视讯啦都没有时差嘞，很厉害。那有人就是说有一种排斥感，说用到这个东西我就不用，连手机都不用，他觉得这是你们年轻人的事情，跟我无关。反正你要将就我就对了，那等于他就跟这个时代脱节了。他有人很喜欢学习新的东西，他觉得有一个目标，我这几年要学什么，就去探讨去看你有没有什么这个补习班或是怎样的教学单位，我就去学。特别很多人喜欢学语言语言就是会刺激你的脑波，让你觉得有新的东西进来。那鼓励我们在座的，虽然你不是还到那个年纪，但是那种心境那种追求是
一样的，不是年老才做的。就像我们的诗人今天读的经文第3点，他说：“我向后代宣扬你的权利和大能时，求你与我同在。”因为他觉得神的同在，他就能够持续迈进，不会被时代所淘汰。期待我们教会的长辈就是这样，让人家敬畏的长辈，他们是让我们学习的长辈。你家里的长辈也一样的，充满了信心、跟盼望、跟智慧。我们现在要来举行一个医治的祷告，我们请在5楼、4楼的同工弟兄姐妹预备心。我们觉得我们同心的祷告，就像这位诗人对神的信心。他说：“你要从我在这个低微当中被陷入困境当中，仍要起来。你要使我精力旺盛，你要使我重新再起。”这是一种信心的祷告。这时候我们要唱这一首诗歌哈，这首诗歌我们知道这个是我自由的。